这家伙明明就很年轻，为什么看起来这么老啊？这家伙明明这把年纪了，为什么看起来很年轻？灯太暗了啦，我才不是老花哎。没关系，金城武跟林志玲也很快就戴上老花眼镜了啦。西岛秀俊、福山雅治竟然结婚了，结就结吧，没在怕的，反正我们也很快会爱上别人啊。我们分手了，好痛苦哦。等你老了，就不会为这种事死去活来了。